大家好，我是小慧，欢迎您来到我的频道。俗话说病从口入，现在很多人都比较容易生病，这是因为吃的不健康。今天给大家分享医生都不会吃的九种食物，一定要知道。第一种，人造奶油，心脏病的罪魁祸首，代表食品蛋糕、奶茶、速溶咖啡等。中国疾病中心营养与食品安全所研究人员介绍，人造奶油是把植物油经过加氢处理后把它变成固体，然后模仿天然的奶油的形状和味道，加入一些防腐剂、香精、色素等等，达到和天然奶油口感差不多的效果。这些人造奶油广泛地存在我们生活饮食中，例如奶油蛋糕、奶茶、速溶咖啡中都含有人造奶油，是导致心脏病高发的一个重要原因。长期超标的食用人造奶油，除了会导致心脏疾病，还会诱发肿瘤。第二种，人造黄油，容易患心脑血管疾病，代表食品饼干、巧克力派、沙拉酱、冰淇淋、珍珠奶茶等等。人造黄油用的是将植物油加热到高温，通入氢气冷却后就变成固体黄油。由于人造黄油涂抹方便，口感也细腻，很快就代替了传统的黄油。人造黄油也是反式脂肪酸，对心血管的危害比天然黄油的饱和脂肪酸还要厉害，会显著增加心脑血管疾病以及糖尿病的发病率，并影响婴幼儿的发育。第三种，鸡头，老话说十年鸡头胜砒霜，为什么鸡越老鸡头毒性越大呢？是因为鸡在啄食中吃进去的有害的重金属物大多数都藏在鸡头里。第四种，额外便宜的浓汤，一些价格额外便宜的浓汤，大家都知道一锅汤要炖好，原材料的新鲜度非常重要，但是有些饭店的汤并不是用新鲜的原材料炖出来的，仅仅是靠一些添加剂，那些人工合成的添加剂并没有什么营养，甚至可能会对身体造成损害。第五种，勾兑的饮料，果汁并不等于果汁饮料，果汁中的原果汁含量高达 50% 以上，而果汁饮料只有 10% 到 20% 左右，剩下的主要成分是水和糖。市面上还有一些果味饮料，其中的原果汁含量更低，有的甚至一滴果汁成分都没有，纯属于食品添加剂勾兑出来的带有果味的饮料而已。常喝这种饮料会损伤身体的健康。第六种，果脯蜜饯，果脯蜜饯一般是用品质比较差的水果经过糖制，一般要 65% 以上的糖溶液而得，再添加一些色素使外表晶莹剔透，果脯蜜饯的维生素 C 几乎是损失殆尽，更糟糕的是其含糖量一般在 80% 以上，大量吃呢容易导致超重肥胖。第七种，人造海味食品，营养差危害大，代表食品鱼丸、虾丸、蟹棒。很多朋友吃火锅的时候很爱吃鱼丸、虾丸、蟹棒等这些人造的海味食品，国家高级营养师介绍，这些鱼丸、虾丸、蟹棒肉的含量很少，甚至都不含肉，一颗肉丸中含有的食用明胶、香精、色素、增白剂等十几种添加剂，这些食物添加剂调配出来的人造海鲜食品营养价值极低，对身体健康危害大。第八种，人造加工肉，亚硝酸盐危害健康，代表食品火腿肠、培根、肉罐头，它们又被称作是最差的肉食。这些人造加工肉制品中都含有亚硝酸盐，尤其是罐装肉制品含量更高，过量摄入亚硝酸盐会导致食物中毒，出现头痛、头晕、胸闷、气短、恶心、呕吐、腹痛、腹泻等症状，长期食用会增加肠癌的风险。第
第九种，腥味太重的海产干货。水产品本身蛋白质丰富，但是在腌制、干制、存放的过程中就会产生致癌物，所以呢，购买水产干货的时候要选腥味稍微少一点的、干燥一点的，而且买回来后要低温密封保存并尽快的吃完。第十种，味精。味精吃多中毒，吃错易致癌。味精摄入过多可能会导致人体中各种神经功能处于抑制状态，出现眩晕、头痛、肌肉痉挛等中毒症状。因此每道菜中添加的味精不应超过 0.5 毫克。此外，味精中的果氨酸钠在超过120摄氏度时候容易会转变成为可致癌物质焦果氨酸钠，因此使用味精时要延缓放入的时间，炒素菜时关火10秒钟以后放味精，做荤菜时关火2分钟以后放味精，这样更安全。吃对食物才能够健康一生。以上这十种食物大家千万要少吃，也要提醒家人朋友尽量不要吃，因为很多慢性疾病就是这样吃出来的。好了，今天的内容就到这里了。如果您觉得我的视频对你有所帮助，请您点赞、收藏和转发。您也可以订阅我的频道，更多的养生知识与您分享。谢谢您的支持和鼓励，我们下期见。